冰箱，冰箱。嗯？你的冰箱里怎么没什么食材啊？今天下午那个漂亮姐姐都没有来你家帮你煮饭啊？谁啊？哪个漂亮姐姐啊？就是这个姐姐。哦，你说老秦哦，她哪会煮饭呢？她不要把我家弄乱就可以了。她很常来你家哦。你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只要问你，问那么多要干嘛？时间快转身。我去看看，这么晚了会是谁？嗯。要不要帮我试一下味道？哦，好啊。味道怎么样？很甜。很甜。不会很甜啊，是咸的啊。什么啦？去拿碗筷。